您好，我是自爱程度换表员，今天要为您来更换水表。水表又没换，为什么要换？你是诈骗吧？陈小姐，放心啦，我家昨天才刚放货，你看。换表前，自爱水速会上片换表通知单，换表人员呢会携带工作证及穿着制服。那如果说您还有任何疑问的话呢，你可以打电话到自爱水客服中心做电话确认。依经济部标准检验局规定，为了维护用户用水权益，水表每八年会定期汰换，而且是免费的。水表上皆有有效期限可以查询哦。水表八年免费换，用水权益有保障。